你去看看你所前方的门，我送你一份礼物。现在看看戒指亮了吗？ 到底亮了没啊？亮了。现在把你的手伸出来，对着密室的入口。下去看看吧。 怎么样，有没有很感动啊？是不是惊喜到了？这个密室什么设备都探测不到。我觉得对你找回记忆会有点帮助。你不能走！我好不容易找到你，怎么可以轻易让你走掉？就算我们见过。 我们之间有什么特别的关系吗？我只是想问，你的那些装备是从哪里来的？惊蛰上不上来做个见证啊？ 别玩别玩了！算了，忘了你失忆了。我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我会记住这些东西？那种莫名其妙的地方，我真的去过吗？你不能走！我好不容易找到你。 怎么可以轻易让你走掉？就算我们见过，我们之间有什么特别的关系吗？以后少跟他接触。我见过的，还救过的。 和他到底是什么关系？邵董事长，请问贵公子跟德威集团签进的绯闻是真的吗？两个小辈的确在交往。那婚期定在什么时候呢？下周三。哟，还看我报道的，挺有心的嘛。 恭喜你！恭喜！是，恭喜。是啊，结婚生子，确实是我想要的生活。你呢？想不想跟别的女人一样，结婚生子，过得平凡点儿？不想。 这件事情，你们怎么看？这两个人隐藏的可真够深的，整天一副水火不容的样子。哼，没想到竟然会往这方面发展。我可是提醒过你们，某些人如果不是有私心，还能为了什么死咬我不放？是他犯规了。犯规？人家说是自由恋爱，我们能怎么说？根本无法反驳。 这样吧，我去一趟华州，先看一看。嗯，现在我唯一能相信的人。哎，千万别这么说。这件事情没有调查清楚之前，我们都有嫌疑，你，还有我，这样才公平嘛。没错。 Mm-hmm.
走，看来真的是这里。我还真没有找错。小姐，不管之前认不认识，我现在对你一点印象都没有。你真的不认识我了？抱歉，不记得。我连我自己都不记得，所以你以后就不要再来烦我了。OK。 OK， 但是我真的有事要跟你说。孔幽静，少来了，我不会上你当的。事关紧急，5分钟，就5分钟。说。你不会让客人站在外面说话吧？这么没有绅士风度啊！ 说重点，好。其实我这次来找你呢，就是来谢谢你的。当然，不只是这些。4分钟。你想不想找到你自己真正的记忆？不用。我可是记者，就算我找不到你以前的记忆，我也可以帮你弄清楚你真正的身份。我只是一个普通人，没有什么特别的身份。错。 我查过你，只能查到你近2年的个人信息，明眼人一看就知道，这肯定有问题。我估计，你跟某些私人组织有关系。条件。我希望你可以帮我找找我失踪的哥哥。你找你哥，可以找警察，或者用你记者的身份去调查。 国外司隐武装承包公司的特种兵，我觉得这个密室对你找回记忆会有点帮助。说清楚。其实，我也只是推测。2年前我见到你的时候，你的目标就是 David。 而 David 就是私隐武装承包公司特种兵的高层负责人。当初出了点状况，你掉进了湖里，我以为你……不过还好，今天还能见到你，我很高兴，真的。喂，主任。 你追踪的那个 David， 现在正在天宇酒楼的1716房间。可是我……什么我呀你呀的？你赶紧去啊，千万别跟丢了啊！你确定是天宇酒店的1716房间？哎呀，哪儿那么多废话呀，快去！你要是想找到自己身份的话。 那你就跟我走吧，王博。 调动华州的 A 级成员，还有 EO 部队。是。今天我要等大雨落网。
一个人呢？你就是那个 X 幺三的妹妹？谁是 X 十三？OK， 那我换一个说法，你还记得童博瑞吗？你是我哥，他现在在哪里？你盯着 David， 不就是为了想得到你哥哥的消息吗？可惜呀、啊。David。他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他可以好好的休息一下。多么令人愉快的画面！你真是个大麻烦，一直在拖我们后腿，给你留条活口就是为了引出 X50。 我想是时候该清理干净了，可爱的姑娘，我就不送你了。特警出击，马上撤离，马上撤离。判断目标，警方人员。搜索附近所有的街道。我倒想看看警方的能耐。年纪轻轻的，干嘛不找份好的工作，非要加入 EO 呢？为了生存。我加入 EO 也都是为了我的家人，我有个妹妹。你不许走，我跟了她一年多了，要不是你的话，我……
谢谢你救了我一命，该不会你知道我有个妹妹需要照顾，所以才奋不顾身的救我吧？是因为你是我唯一的朋友。怎么样，你没事吧？ 童博瑞，童博瑞，这是我妹妹。 在华州吗？除了 Simon， 你干嘛亲我？你是谁啊？走吧，没时间解释了。哎，尤静，这女人交给你了。 童心瑶，我告诉过你多少遍，赶紧忘掉你哥的事。为什么你还执迷不悟？他是我哥。我好像忘记了。像你这么没有感情的人，你怎么可能知道亲情是什么？童心瑶，你哥他不是单纯的失踪事件，你只是一个记者。 你能做什么？是因为我是记者，我才觉得比别人多一份机会。我会继续查下去。我再说一遍，他是我哥，童心瑶，你真是天真的可以。我多少次让你不要去查医生的人，我还不是因为……我不想听你解释。 忘到哪儿了？什么？我是说，你还记得什么？我，尤京，童心瑶，这房子
什么都行，短时间内连续失忆，这中间肯定出现了什么我不知道的状况。 你动作再快，还能快得过子弹吗？哼，你是 Allen 的人。哼，我也没有想到会在这儿看到你，孔有京，留下他，我让你走。 为人旗下的狗而已，有什么资格跟我讲条件？今天这个女人，我必须带走。这些。 就是我们一起的见证。记起来了吗？ 君这不适合你，所以你怎么想？我会处理好自己的事情。倒是你，可以保持你一贯的作风，做少氏的一条狗。若是有一天， 我阻碍了你的前途，你不必手下留情。这就是你的密室。 别这么看着我呀！我想你需要时间消化。X50出现了，就在华州。Allen， 这个我们是我引出来的。哦，那你说说看。很荣幸能够为各位交上一份满意的答卷。 我用 David 引出那条小爬虫，却没想到竟然钓到了一条大鱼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是你引出了 X50？哼，这两个人怎么会在一起？这个我也没想到，只是可惜了点儿，那条小爬虫被人救走了。说到这个人，心里还真是有些心痛。 有话直说，别遮遮掩掩。可不就是你的人吗？少师，不用这么惊讶。我从小爬虫身上发现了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。他不仅曾经调查过你的医生，还跟你身边的一只宠物联系很密切。你什么意思？这好像是我们该问的吧？我也不明白您的意图是什么。
不妨做个解释吧。我怎么感觉，更像是某些人到手的玩具被抢走了，那么大的醋酸味儿啊！呵，这是在帮亲家说话呀。我还是头一次知道你对追查这件事情这么用心，还真是辛苦你了。X 50再次出现，那么从现在开始，游戏重新开局。 但这当中的规矩还是得守的。如果有谁把守身的太长，那我相信剩下的几个人想要毁了谁，并不是很难的事。我会经常失忆，会不时记录下每天发生的事情。唯独2年以前，没有任何记录，一片空白。 哎，幽静，别这样，有话好好说。他失忆了，是不知道你这样会把心瑶推入火坑的。心瑶，是谁？跟你接吻的那个女孩。你们为什么会在酒店 ？Allen 的人为什么会追杀你们？你到底在隐瞒什么？说。 你说什么我不知道，他是谁，我也不认识。不认识？不认识你还跟人家接吻？每次都这样，一句你听不懂就把责任推得一干二净。你以为我想吗？好，那我就让你沾沾记性。行了，静哲失忆了。失忆，失忆就可以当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是吗？静哲。 不管你有没有失忆，以后少靠近童心瑶。静哲，幽精就是这个脾气。这段时间你好好梳理以前的记录吧，什么都别想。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们都是朋友，更是兄弟。还有，我再提醒你一点吧，幽精跟童心瑶的事。 你到底想要干嘛，童小姐？这次你可是把天宇酒店闹得天翻地覆啊！什么意思？我这次请你来，就是想跟你合作。你们警方做事的风格，一贯都是这样的吗？请人的方式还真是特别。我只是不想让人知道。 警方介入了这件事情，所以为了你安全起见，我们只能用这种方法。如果你愿意配合警方，我可以马上放你出去，也可以帮你找童博瑞的线索。如果是老头子找我，就说我明天去找他。还有别的事吗？ 没有，好了。啊，抱歉，来晚了。每次都是这样。
老头子晚上跟你爸约了见面，九成是咱们俩婚礼的事儿。随意吧，我无所谓。其实嫁给我也没有什么不好的吧？你也知道，我跟幽京同一屋檐下，等到了我家之后，你就等于跟心上人同吃同住了。反正大家都知道我们结婚是假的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很划算吧？ 买一送一，幽京不是那种挑自己兄弟女人的男人。我很相信你死缠烂打的魅力哦。邵东江，其实我就算不跟你结婚，老头子也会安排其他的女人给我，那倒不如娶知根知底的你比较合适。 那你就不能考虑考虑我的感受啊？你要明白，幽京是不会跟你结婚的。别说了，我不想听这个。他为了能进医神，连自己心爱的女人都甩了。如果他愿意跟你结婚，不是他喜欢你，而是他想利用你。他可是你结义的兄弟。 你怎么能这样说他呢？你还是我妹呢，在我心里你们同样重要，我也不想看到你受伤嘛。你还不是一样，我们两个是同类，不许咬到破吧。果然癖好不凡，够变态。 想不想找到你自己真正的记忆？我可以帮你找出你真正的身份啊！我查过你，只能找到你近两年的个人信息。我估计你跟某些私人组织有关系。你们为什么会在酒店？艾伦的人为什么会追杀你们？你到底在隐瞒什么？说！我叫惊蛰，也许不是一个普通人，还有一件。 不可思议的密室，知道自己做了什么吗？我哪知道？东江啊，你还是太年轻了。幽京出现在天宇酒店，别说你这个做主人的不知道啊。酒不错，爸。 天余城就这么大点地方，幽京出现在哪儿，也不奇怪吧？不是吗？幽京啊，东江不懂事，你也不懂事吗？爸，有脾气冲我发，我是去酒店开房了。幽京在外面等我，他没错吧？ 东江啊，该学会用脑子思考了。惊蛰不过是你玩了没几年的玩具，而你身后的幽京，也要明白自己的身份。他们都是我的兄弟。哎。 兄弟，好一个兄弟啊！真是令我太感动了呀！嗯，哼。好，只要你答应进医神，我可以考虑放过幽京。董事长，这未免也太草率了。 少主他恐怕还不足以胜任，这里有你插嘴的份儿吗？还算是有点出息，管好幽京，我不希望再看到类似的事情发生。知道了吧？
不愧是我少氏的儿子，竟然学会反抗了。David一直是我们调查的目标，我知道你也在调查他。不过很可惜，他死了。 而最近，你又在暗中调查邵氏和汉巴联姻的事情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你在调查我？我们警方也在暗中调查。你现在妨碍到我们的计划，包括你哥哥童博瑞的失踪，并没有表面上看起来那么简单。这背后牵扯到的阴谋，可不是靠你一个人就可以解决的。 如果没有我们警方的介入，恐怕你连半点关于你哥哥失踪的信息都找不到。警方会协助你找到童博瑞。我们可以谈谈吗？好的。老头子的话，不要放在心上。 没关系，我觉得董事长说的没有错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道理很简单，我们这些做忠犬的，本来就应该守好自己的本分。孔幽京，我从来没有把你当成什么狗屁忠犬，我对你怎么样，你自己最清楚。